气的，林淼淼，你别气我。子期，你能帮我们一个忙吗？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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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悬崖边的雏鸟，翅膀张开，要飞多高才能不负期待？你听海浪，它说清风自来。去飞吧，哪怕遇见风暴或江或海，哪怕荆棘会将我掩埋，我本就应该迎接每个汹涌澎湃。这世界有精彩也有平凡的片段，全力以赴过就足够勇敢，下一站在前方。喵喵，翻腾什么呢？你到底看见什么了？哎呀，快睡快睡，别吵了。哦，要不你还是告诉我呗，你不说我就睡不着了。子期，我睡不着。你睡不着也不能上我这儿啊，回去。子期，其实我知道在万珍堂看见了什么。你胡说。那你为什么不敢转过身来看着我？妙妙，你别气我，没地方了，妙妙，你别气我，别，哎呀，别气我，妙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困死我了，不行了，不行了。喵喵，那儿没法睡了，我今晚跟你挤一挤行不行？哦，对了，他梦里还叫你了呢，子期子期的。他梦里在叫我。是啊，嘀嘀咕咕的叫了好多声，简直吵死了。我还在长身体，耽误了睡眠，怎么长成竹林，影响我们竹林四侠的牌面。我在你这里挤了。苍天啊，我在哪儿也睡不上个安稳觉了。